大家好，我是老孙，关注我，了解更多实用的养鱼知识与技巧。今天是国庆假期期间的10月4号，时隔4个月，今天我和大白再去素有中国锦鲤第一线的聊城市高唐县去转一转。今天来到高唐的第一站还是锦鲤小镇，但是说实话啊，这次来跟4个月之前来差别不大。本来我们来之前感觉现在正好是国庆假期嘛，然后经过这4个多月小半年的一个发展，这个锦鲤小镇现在可能是一个非常火爆的一个交易中心，但是来了之后呢，才发现还是处在一个没有完全竣工的一个状态吧。这边这整个的一个大场地，还没有施工完毕投入使用。你看这里就要和大家这个特殊说明一下啊。上次我们来高唐，我说去高唐，高唐是中国锦鲤第一线，然后好多高唐的朋友在下面留言说，我土生土长在高唐，我从来没听说高唐怎么还是中国锦鲤第一线。你看你们自己宣传的就是这个嘛，对吧？高唐不过确实有名的东西很多啊，像驴肉，还有什么，好像还有老豆腐啊，还有那个中国书画之乡啊。这个锦鲤这个产业应该是最近几年才开始新兴的，肯定会越做越好的呗。反正高唐现在在全国也都非常的有名，口碑也不错。现在所在的位置是池峰锦鲤养殖场，这个池子应该是这个厂子的一部分种鱼，个头都不小，花色也还都不错。看这一池子今年的当岁，这应该是这状态无敌。带大家看看池峰的种鱼，这个池子里面有几条据说已经养了20多年了。这是母鱼，这一池子也是。这边这个池子有他们的后备力量，还没有使用过的小种鱼，据说是才2岁多，一般种鱼是3岁以后个头也大了，然后花色也稳定了，才开始当种鱼来繁殖后代。锦色锦鲤养殖场，看看这个厂子里面的今年的当岁的小鱼，特别的多，你看多壮观。吃饭了，吃饭了。这是刚在土塘里面拉上来的，看防晒网还盖着呢。它这几个池子里面的茶还不错，然后红色的这个闪鳞的，我看着是活鲤，人家说不是，是红戒子。这一家没有看到门头，暂时还不知道名字。看他家有一池子丹顶，哇真棒，还有里边的红白也都不错，2段3段，非常漂亮。老板这是应该在给鱼做美容，咱们看一看。这个鱼是几岁的鱼啊？这是另一家鱼场，看看这个厂子里面的大货，真棒。
不锈锦鲤养殖场。他家的这个水面面积也不小，简简单单欣赏一下种鱼。今天转了这么多家渔场，感觉这一家渔场的水泥池子里面的水质是最好的啊，也不是说别的家水质不好啊，应该是这一家水是最清的，一池清水，再放上一些各种颜色搭配的锦鲤，哎呀，简直就是赏心悦目，享受。这边的两个池子应该是这一家留的小种鱼，看着红白。你们不都天天在我们直播间嚷嚷着要断转断转的红白吗？你看这里面全都是，还有丹顶，这顶够不够圆，够不够正，够不够好。还有这个池子，看，应该全是准备当种鱼的，真漂亮。可惜，哎呀，咱买不起呀。这应该是现在正往外出售的当脆，看这状态，这应该是饿的吧？看看看，还有这边也是。看他这一个棚子多大，我们短期的目标也不大，我们如果能拥有一个里面能有个二三十个池子的这样的鱼棚，哎呀就心满意足了。今天的最后一站，圣和锦鲤养殖总场。这个场子的种鱼五月份的视频当中带大家看过，当时我们来的时候还都在繁殖孵化池里面，你看现在给他们都归拢到一起了，真漂亮。哎呀，他家的这个红白这种鱼啊，有一说一，真板正，体型也好，花色也棒，真棒。还有这个池子里面的肥蟹、白蟹，真棒。上次来高塘，好多朋友在下面留言说，来高塘不吃点驴肉，吃完老豆腐再走吗？上次是真不知道高塘有这两个特色，这次来呢，先把老豆腐这个先补上，在我们那叫豆腐脑。好了，打道回府了。今天转这一圈啊，和去之前想象的其实完全不一样。本来是想着现在去了之后，应该是各处都是火爆的锦鲤交易场面，但是转了一圈，然后问了问呢，才发现，高塘他们的渔场呢，今年的当岁鱼，开始卖基本上得从十月下旬开始，啊，所以可能也是我们这次去早了。等十月下旬以后吧，大家如果还想看的话，我们再跑一趟，咱看看中国锦鲤第一线他们的锦鲤交易情况是如何的。好，那这个视频咱们就到这儿吧，我是老孙，关注我，了解更多实用的养鱼知识与技巧，咱们下期再见。